烧酒鸡。OK。哦，看起来很澎湃，很大一锅哎。那没有什么问题。那这里有一个女方主婚人，是否一起上？这丸那是什么丸啊？黑胡椒，好吃啊！竟然有黑胡椒丸啊，超屌！阿爸给吗？好吃啊！真是太爽了吧！这个豆皮还是腐竹，好吃哦。对。然后就是附近有没有很多营区？那个猫会轮流跑，像你们跑山车是轮流。真的是每一次都要烤香肠。这一组真的做的很有质感。直接咬，还是你要切？直接咬就好了。放着呢。你把蒜头放这。超废的。蜜饯现在可以加一点了。沾这个香料盐。很好吃。我打开了，放松。这个好香哦，好甜的味道。不是好不好？这是符合它好不好？然后可是我这样有鸡胸肉是不是要切？什么味道？这洗洗就好了。好。全部放，我以为你还会剥啊！你这样怎么吃？这是我的哎。好，那你直接盖上去。你的嘞？你的要铺吗？没关系，我自己铺。自己铺。先开动了。好。哇。这椅子真的很好坐。
大家去买，去买。这里的蝴蝶真的是跟鸟一样大。炸鸡喽！看起来很好吃。很烫哦。应该可以了。好，给它静置。烤这个唯一的香菇。这个小烤的真可爱。要烤蔬菜搞换了。完美。真的好，粉粉的。我真的很会倒啤酒。要加进一个。是用我这个赞又可爱。南极锅。
太漂亮了。这边啵啵啵啊，下雨嘛，啵啵啵，我才去看。哦，火太大了，焦糖杏鲍菇了啦。没加灯。还没断。哇，好肥哦！好。